自樂花園起步，經顯發里到麥徑第10段，未尋石前，先到大水箱走走，在周圍打卡，順道練習航拍。打卡後，再在酒館遊隻上山，約220米跟路杯轉右，來看看三角石。走回頭路返回酒館有隻，路邊有舊鬼佬石，酒館有隻平緩又開揚，最適合來練習航拍。在酒館有隻，休息後便繼續尋找石景，約260米跟路杯轉右，沿途都有絲帶、人字石窗、3層石，又沿路返回酒館有隻魚筆石，近拍魚筆石、飛鷹石，續走酒館有隻，途中可遠望千島湖，往毛主席石方向走，途中尾拍毛主席石，位於酒館左坑，是一條巨石堆砌的石澗。續走灰路來到此無名石，往九徑山山頂方向走，途經直升機坪，再往天后之床的方向走，在對面山頭，天后之床附近有個香蕉船石，這組石像機械人，跟灰路往對面山路 Iron Man 石，幾乎全程沒遮沒擋。大嘴鳥石，另一個角度，下一個石景在對面山頭，鬧鐘石，刻有直上直升機坪，太極石，途經石室，沿路返回大嘴鳥石，上山前轉右落山，途經一個大墳，跟路杯入林。今年第2次來這個無名石景，像鳥頭，正面刻有山魚，來練習航拍，好難控制得順滑，要多多練習了。這裏日落超美，再來一張，是時候要回程了。途中又有開揚位，今日日落又大又圓，續走灰路到九徑西坑，經麥徑第10段到自樂花園散。